饺子。对，我之前看你的一些报道，你有说过你很喜欢吃饺子，对我很爱对不对？吃饺子。那你最喜欢吃什么口味的？菜啊，猪肉啊，牛肉呢？牛肉我不喜欢。所以你是吃牛肉但不吃牛肉馅的饺子。对对对，刚才王大陆的这个饺子这儿，我想到了《三国机密》，天宇在里面有一个饺子吻。哇！跟万茜有一个吻是用一个饺子，为什么吃着吃着饺子会吻到一起？是情绪来了吧？吃饺子情绪来了。你们觉得男生跟女生第一次接吻是应该男生给暗示还是女生给暗示？男生吧？男生啊。不对，男生是一直想吻的，必须女生给这个信号，男生才知道可以做这件事情了。我告诉你，男生在跟你好的第1秒就已经想吻你了。哦，真的吗？当然了，男生是 always stand by 的。但这个信号怎么给呢？吃饺子呀。我想吻一个人的时候，就问他说：“你想吃韭菜味的饺子吗？”但男生还是要有点情趣，因为现在特别流行一些情话。但有的女孩子就会有2种派别，有一种就说，然后他好酥哦。但有的女生说，如果我男朋友说这种话，我就大巴掌抽过去，说太恶太肉麻了。比如说什么话？你知道我想吃什么吗？什么？我想痴的望着你。这已经被说了无数次了，还有很多。你知道我的缺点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缺点你。他的表情。你知道我想喝什么吗？喝什么？呵护你。你知道我想成为什么人吗？什么人？你的人。这样好不好？我们请王大陆、天宇陪你一起来。我们用那个女友视角，对着镜头的那种视角，说一个情话。但在这之前，是先让那个嘉尔你先来示范一下，就像刚才我那种。我真的太恶心了。为什么那么期待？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如果在26个英文字母里面选2个，你知道我会选什么吗？是什么 ？You and I。这还好，这还好，不够恶心。剪掉，剪掉。我是可爱的男孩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可爱。求求你真的剪掉。看看别的恶心的好不好？来，马天宇来一个。外面一直有谣言说我喜欢你，今天我必须要澄清一下，这不是谣言。来，大陆来一个啊。 3、2、1，哥。你知道我跟唐僧的区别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唐僧取经，我娶你。哇，好鸡皮呀！你受不了是不是？我觉得这个是80年前会说的。现在很流行玩这个，日常生活里面的男生都不会讲这种话啦，是不是？对，所以其实偶尔听到会很开心啊。完全看那个男生的颜值。对。有的时候语言不是拿来深究的，语言就是在那一刻产生的化学反应，让对方开心，他就完成了他的使命。土味情话可以大行其道，就是因为他把握住了女孩子那种我要这个片刻的甜蜜，我才不管那是真的假的呢。